哦，那一天啊，有个同仁呢，他就跟我说，因为我有请他帮忙工作啊，他就对我说呢，说法师啊，你怎么找我做呢？你会不会看错人了？哎。哦，我说你这句话是对我的不信任呢、啊。哦，这个信任呢、很重要啊。我们佛门说，信为道源，功德母啊，它是道的本源呢、只要信心动摇啊。有怀疑了，就跟道不相应了，就跟真心不相应了，道就是真心呢，真如本性啊，功德母啊，有信才能有功德啊，功德的母亲呢，哦，所以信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根源，所以跟大家这几节课一起交流呢，如何建立修学的正知正见我们看到第一条就是圣教之基本教义，其实就是帮我们起信的。那更重要的是，哎，我们真信了吗？真信呢，会有真的受用哦。那有一个同修，他就跟我说，他说他很相信本师释迦牟尼佛，可是他不相信自己。我说你这个话呢，逻辑上有问题了。哎，相信本师释迦牟尼佛，那应该他讲的话都信了。敬于佛者，是为大善。那你对佛的恭敬表现在哪？对他讲的话不怀疑啊，进而去依教奉行啊。那他相信释迦牟尼佛，那佛是真语者、实语者、如语者、不狂语者、不异语者，那他应该信吧？好，那他真的相信释迦牟尼佛，那我们不说太多吧？那佛开悟第一句话该信吧？那就是这一句啊。一切众生皆具如来智慧德相啊！那他说他相信释迦牟尼佛，可是不相信自己。那他真正相信释迦牟尼佛吗？所以我们呢，比较容易随顺自己的烦恼，随顺自己的认知，不容易随顺佛菩萨的教。所以我们提到的建立正确的修学观念、态度，第一条就是随顺圣贤佛菩萨的教诲，不随顺自己烦恼习气。哦，不然看起来我们一直在接触佛法。可是都是用自己的想法、看法在谴责佛经。哎，这一句我要，那一句我不要；这一句我做得到，那一句我做不到。那也会谴责老法师教的东西。这个我可以
啊，那个不可能。我们要知道啊，佛菩萨跟大善知识啊，它都是应机说法，是应我们的机的，都是可以做得到的。哦，所以我们修学建立一个态度，啊，建立一个观念，就是我是当机者，都是讲给我听的。假如这个态度没有建立起来啊，我们边学边分别，边学边执着，都是加自己的意识啊，在那里分别检责佛菩萨善知识教的东西，那我们就不是跟佛菩萨，不是跟师父上人学了，因为那是我们自己的想法去选择的嘛。好，所以这一个礼拜大家也有学习师父上人谈他跟雪公太老师学习的十年因缘呢。有一句话大家应该印象很深呢，啊，怎样才能是传人呢？啊，百分之百听话，这句话大家有印象吧？好，那我请教大家一个问题：不能百分之百听话的人，能不能往生极乐世界？是你们自己摇头的，我没有逼你们哈。哎，这个都是很值得啊，大家要思维的问题。不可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要往生西方，要修敬业三福，孝养父母，奉事师长。这个奉事师长，那不是自己嘴上说我很尊重老法师，哦，哎，我常常梦到老法师，啊，这个是有缘分，但是还不算呢，是真正尊重老法师，应该是啊，依教奉行。这佛法重实质，不重形式啊，不是说我们讲的很激动，梦了多少次了，那就代表是尊重老法师。啊，我们心上念念有师父的教诲，念念有师父啊，救世的理念啊，我们以师智啊为己智。哦，那这个是实质的跟自己的老师相应的。好，其实老法师都表演给我们看了，你看李炳南老师啊，把汇集本传给他老人家，你看他老人家兢兢业业一天都不敢松懈啊。哦，面对那么大的挑战、毁谤、侮辱啊，那还不是一天两天呢，多久啊？那最少20年以上了。哦，那种侮辱啊，排山倒海啊。哦，你看老人家说这个是我的老师传给我的，哦，他相信自己的老师啊，哦，全世界都没有任何人弘扬这一部经了，他老人家说我一定弘扬啊，哦，我假如不弘扬这一部经，我就是背师叛道了。哦，当我们听到这段话，叫目贤当慕其心呢，啊，哎，老人家
的心境啊，是我们的学处啊。好，我们体会到呢，他老人家答应自己老师的这种信诺啊，啊，比他自己的生命还重啊，宁肯生命牺牲了，都不违背老师的承诺。哦，就好像老人家说到了，啊，我这一生纵使牺牲生命，啊，都要把传统文化传承下去。啊，我们从这些话就体会老人家孝亲尊师的心境，要把传统文化传下去，这是每个炎黄子孙的责任呢。老人家才读过几个月的私塾啊，他老人家常常提起啊，啊，他跟着父亲去拜师啊，你看祖先传下来的教学方法，你说拜一个师，可能也才十几分钟吧，不会太长吧？可是呢，老人家说到啊，这影响他一辈子。好，因为他最尊重的是父亲啊，父亲对这个私塾的老师这么样的恭敬啊。那在他年幼的心里面呢，那老师的话是决定不能违背的。所以他一分沉静得一分利益了，他是十分沉静，他就得十分的利益。所以大家要了解那个拜师礼啊，啊，把一个尊师的根基啊扎得牢牢的。所以为什么老法师可以遇到当时候台湾最有道德学问的三个老师啊，其他的人有时候要遇一个都不容易啊，他能够遇三个。好，第一位方东美教授啊，因为老人家非常想学哲学。哦，那方教授他是哲学第一把交椅啊。那没有方教授啊，那老人家要学佛也很难，因为先入为主啊，觉得佛教是宗教，甚至是迷信，不可能学。可是他最尊敬的方老师告诉他，你年轻啊，你不懂啊。啊，释迦牟尼佛是最伟大的哲学家啊，佛经哲学是哲学的最高峰了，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那老师的话他不会怀疑啊，哎呀，人生最高享受我要啊，哎，开始接触佛法了。你看第一个老师一对一教他呢，第二个老师张家活佛啊，哦，那个修持很高啊，啊，那且常在定，无有不定时啊，那随时都在定中啊，啊，将老人家佛法的根基扎下去了，根深蒂固啊，能够枝繁叶茂啊，所以这个扎基础啊非常非常重要啊。那后来又跟着啊李炳南老师10年。好，我们在想到呢，张家大师劝老法师，你学释迦牟尼佛，你一辈子啊
佛菩萨照顾，佛菩萨安排，自己不操心。那老人家已经答应张家大师了，所以老人家出家了，遇到再大的挑战，他都不会退缩，因为他已经答应张家大师学释迦牟尼佛了。所以我们已经答应阿弥陀佛啊，要去极乐世界了，那就不能变了。一个重信诺的人呢，在世间才能成就事业啊，出世间呢，才能真正当生成就往生极乐世界。好啊，所以做。一开始呢，跟大家谈到这个信为道源功德母，所以对佛讲的，对师父上人讲的，我们都不能怀疑。都是我们当下可以做到的。所以有同修呢写道，哎，听了十年因缘呢，可是呢觉得啊还是比较遥远啊，现在要落实啊不容易啊。其实佛经也好，师父讲的教诲也好，决定当下可以做到。你说不可能啊，那明明华严经说世事无碍啊，那怎么会做不到？那假如做不到，那世事无碍不就行不通了？跟大家呢讲个公案啊。好，我最近跟我们这些同学们说啊，说我们学佛啊，见面啊跟人家的问候语啊不一样啊，一般的人见面就是你吃饱没啊，吃饱没有，当然也是关心了啊。我们学佛的，哎，你吃馒头了没有？有跟大家讲过嘛，黄念祖老居士的开示嘛，八万四千法门呢，都是修因才能得果嘛，你要先种麦子啊，你要灌溉，你要浇水，你要施肥啊，经过好几个月了，收割麦汁啊，然后去磨麦啊，揉馒头啊，然后做出馒头来，还要吹馒头才有的吃啊。这个净土法门呢，从果起修啊，即修即果，直接吃馒头。就像无量寿经里面讲的，若当来世乃至正法灭时，当有众生执诸善本，以诚供养无量诸佛，这个人是过去生供养无量诸佛，有比如来加威力故，这些无量诸佛如来都在加持他，能得如是广大法门。所以遇到这个法门不容易啊！遇到这个法门是结果啊，原因是什么？这个宇宙间呢，所有的事啊，不离两个字啊，因果。
所以我这一点我们要认知清楚啊，我们得珍惜无量劫来稀有难逢的因缘呢、能得如是广大法门，接着呢，摄取。哎，这个摄取是什么意思啊？所以这个佛经语声呢、一个字一个词，不能稀里糊涂流过去啊。这个摄取就是摄佛果地上的功德为自己的功德，所以这一句佛名叫万德洪名啊！你自成念一句阿弥陀佛，就把阿弥陀佛果地的功德摄为自己的功德，而且阿弥陀佛是光中极尊，佛中之王啊！所以佛陀说，若人但念阿弥陀啊，即是无上深妙禅呢、禅已经很高了。佛说念这一句阿弥陀佛是什么？无上深妙禅。行超普贤登彼岸呢。这种境界为佛与佛乃能知啊。如来功德佛自知，唯有世尊能开示。所以黄念祖老居士说，老实念佛啊，全摄佛德啊，就把阿弥陀佛的功德变成自己的功德。身具性愿决定往生呢。所以黄念老这两句法语很有味道。所以我们这个念佛人遇到了第一句话，你馒头吃了没有啊？你不念佛那功德就摄不进来了，你不吃馒头那就吸收不到营养了。比方说还可以问说，你的水泡破了没有啊？这一句大家听得懂吗？这个师父讲经的时候说，比喻啊，我们的佛性就像大海一样啊，这个一念无明啊，就像大海里起了一个小水泡了。啊，本来自己是大海呢，结果现在误认这个水泡是自己的，就身见呢。明明一切法是我的身呢，法身呢，结果现在执着这个肉身，这个臭皮囊，甚至那个蚂蚁执着那个这么小的那个身是他了。那他无量的智慧德能就起不了作用。好，那还有这个是跟人家的问候语啊。再来呢，还要自我提醒语啊，自己提醒自己啊。比方说一遇到很烦的事情了，就要提醒自己世事无碍啊。才世事无碍才是真相啊，境界没有问题啊，问题是我的念头。那诸位同修啊，我们现在专攻哪一部经啊？无量寿经是吧？我攻无量寿经的，我不是攻华严经的。那你又分别了。无量寿经是中本华严哦，中本华严。阿弥陀经是小本华严哦。你看极乐世界那是世事无碍的法界哦，六尘都能说法哦。所以师父上人这一句话
也给我们启示啊。哎，我们都跟着他老人家学，那他老人家到底是学什么的？他老人家到底是怎么表法的？我们跟他老人家学，就要像他老人家，不能马上完全像，也一定是越来越像啊。哦，你看他老人家学佛，活活泼泼的，啊，教诲我们也是啊，要学活的群书之要，啊，活的无量寿经啊，不能学死了。好，那华严是世事无碍的。哦，所以我们假如有困扰了，就要提醒自己，我是跟师父学华严的，哦，然后呢去找到啊自己念头当中的问题点，这个就是善于啊自我关照了。啊，师长老人家常常引这个禅宗的话嘛，你会吗？这句话很重要啊。不会，越学越分别，越学越执着啊。因为学如逆水行舟，不是进就是退啊。请问大家，你有没有见过不进不退的人？一个念头不对了，就退了吗？哪有人不进不退的？不进则退啊！会不会修啊？就是老法师讲经当中频率最高的那句话，随时在教我们啊，六根接触六尘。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这就是会修了。其实《无量寿经》积功累德第八有一句就跟这一句是完全一样的啊，不起贪嗔痴欲诸想，不着色声香味触法。那就是六根接触六尘嘛，啊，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啊，不起贪嗔痴欲诸想嘛，然后不着在外面的境界嘛。好，那师父上人很慈悲啊，啊，他说我们分两段呢，啊。这个不起心不动念，这个不容易啊！啊，这个我们到极乐世界在修这个功夫啊，啊，在这个世间就分别执着越来越淡，越来越淡。啊，在这里练功夫了。所以，假如我们这一个礼拜，我们觉得啊，我知道我有哪个分别了，我有哪个执着了。那这个叫做开悟了，发现自己过失了，叫开悟啊。进一步呢，改正自己过失，哎，放下这些分别执着，真修行。哎，在哪里放下呢？在处事待人接物啊，生活工作当中。哦，所以我们同修们呢，哎，在写心得的时候，都是提到啊，夫妻之间相处啊，啊，跟孩子互动啊，啊，跟同事之间呢，朋友之间，啊，哎，这个都是啊，很可贵的体悟，啊，人无伦外之人呢，
学无伦外之学，学问没有超过五伦关系的。啊，敦伦敬分呢，是大道啊。好，所以我们建立知见呢，第二个就是要立志啊，要发愿。好，有同修就说到了，哎，他发了愿呢，啊，要护持所有的亲人呢往生极乐世界。哎，这个是菩提心呢，很可贵啊。哎，不知道大家都发了没有？哦，假如不发呢，我也很佩服你们。就读《无量寿经》，读了几百遍、上千遍的，还没有发，那也很不简单。为什么？48愿还是48愿？我还是我啊！啊、哦，如是妙法性听闻，因常念佛而生喜，受持广度生死流啊！佛说此人真善友。啊，都念了几百遍、几千遍了，这句话都入不了心呢。哦，那这个心真的是铜墙铁壁啊！佛都给我们劝那么多次的，他这一句还是这一句，我还是我。啊、哦，所以随文入观呐、啊。佛讲无量寿经啊，就是弃我们的机啊，我们都能够受持的啊，不要被自己的分别执着给障碍住了。好，那我现在请问大家，有没有觉得十年因缘呢，看了哪一段开示觉得太难做了，现在做不了，我们可以一起探讨一下。没有一句呀、啊，不能当下做的。你说普贤行，那是菩萨的顶法吧？菩萨不修普贤行，不能圆成佛道。那其他的经论，它是最高的了吧？那普贤行当下能不能做？那其他的就更谈不上了，当下普贤行也能做啊。哦，我们学净土的贤共尊修普贤大师之德，我们现在是要去普贤菩萨法界，那贫道要接上去啊。哦，所以佛门说生则决定生呢、啊，那个就是贫道已经接上了，接通了，那他当然有把握咯。第一愿礼敬诸佛，那师父教我们了，你看师父是我们的大善知识啊，开彼智慧眼，真的他的经教啊都是手把手带着我们落实啊，讲的可细腻了啊！师父说礼敬诸佛，对一切人要礼敬啊，对一切众生要礼敬，对一切事要礼敬，对一切物品要礼敬。哎，你对桌子怎么礼敬？把它擦得干干净净的啊，用它的时候很爱惜。你说这礼敬诸佛能不能做？哎，讲得这么清楚了，我们还不做，那说师父已经仁至义尽了，那是变成我们自己跟自己无量劫来稀有难逢的善根福德因缘开玩笑了。哦，所以这个十年因缘里面，师父把他修学的态度告诉我们，其实就是听话，老实听话，真干呢。
好，所以大家假如有觉得不能落实的，我们当场可以提出来，或者是呢，可以提问题啊，我们都可以在课程当中啊，再跟大家来讨论。好，那我们上一次啊，跟大家交流到的是学习的方法。我们一门深入啊，常识熏修啊，读书千遍，其义自现啊，因为我们学习的目标啊，是开悟啊，不是学知识啊。佛在42章经说，自心一处啊，无事不办。一般祖师啊，比喻啊，就像挖井一样啊，挖井的目的是要出井水啊。那你挖一个井，一直挖，总会水会出来，智慧会涌出来的。可是假如挖一半，又换另外一口井，再挖，挖了十几口，它没有一口见水的。尤其我们的时间精力是有限的，要一门深入啊。常识熏修，好，那我们选择呢是净土法门，那净土法门的修学指导，净业三福，所以等于是说，我们先把做人的根基扎好，然后就一门深入。无量寿经，这样来用功，我们读诵受持为人演说，读诵啊，就是把经典的教诲啊烂熟于胸啊，很熟了，遇到境界呢能提得起来，那受持，那就是这些教诲啊不离开自己，道也者不可虚于离也。比方我们看到人呢，就想到愚诸众生视若自己，整计附和皆度彼岸。比方说我们每个礼拜到学会教导这些小朋友，我记得啊，差不多10年前吧，不知道我们方会长还记不记得，应该是10年吧。当时陈德刚好到了我们马来西亚净宗学会学习，一上楼啊，看到好多小朋友在那里学习经典，自己是非常欢喜啊！为什么呢？因为自己小时候没得学啊，都20几岁才学啊，总在遇缘不同啊，所以看到这些孩子那么小就能学，很高兴啊！再来也很随喜啊，这些护法老师们。让这些缘分呢，坚持了这么多年都没有间断，甚至于包含我们现在学会教学的老师，都有小时候学啊，现在回到学会来
做老师的人啊，我们一起啊参与这个班的几个年轻人呢，就是啊，这是我们净宗学会的子弟兵哎，哦，陈德现在在英国汉学院就盼着什么子弟兵赶快出来啊，我们才能退休啊，哦，得撑到那一刻才行了，所以当时候我就跟这些老师们说啊，我说我非常随喜你们呢，护佛种性啊，常死不绝。你看这些孩子不都是未来的龙象吗？那么小我们就来护他们了，哎，让他们的善根不断增长。所以这个是心大悲啊，名有情啊。这个孩子里面假如有一个犯中烟呢，那可不得了啊。他可以护念一方啊。所以无量寿经呢，当下就可以落实了。我们在教这些孩子眼慈变受法眼。把他正确的价值观一扎下去，他不会被这个五欲六尘给染污了。度恶趣开善门，于诸众生示落自己。整计附和皆度彼岸。这些教诲是我们要受持的。真的受持了，你跟任何人啊不会对立啊，生不起气来，因为你马上一提起来于诸众生示落自己，那我跟自己过不去干什么？师父教导我们，真相不是一家，佛家讲伦理啊，讲得更彻底啊，不是一家人而已啊，一体。哪有是左手去找右手那个算账啊，不可能的。哪里受伤了，其他的部位都是去照顾他啊，不会去嫌弃他的。好，这个是我们读诵了就要受持，然后去做为人演说。好，那我们这个学习观念跟心态啊，首先第一个是随顺圣贤佛菩萨教诲啊，不随顺自己烦恼习气。这一句话呢我们应该都很熟了，可是那个用功一定要用在我现在的念头。我这个念头跟经典相应吗？不相应的，不怕念起，只怕觉迟，赶紧放下。好，所以《无量寿经》说：“随经约令，不敢错叠。”如来所行。亦应随行啊！佛怎么做的，佛怎么说的，我们跟着。